今天要来推荐我很爱的川菜料理餐厅，就是享宾集团旗下的开饭川食堂。菜单上直接列出人气 Top 10 菜色，还有多人套餐可以选。店内使用许多熊猫的图案，超可爱。免费果素很开胃，酸甜解腻又解辣，我自己超爱，一直当 shot 在喝。吃川菜少不了的就是白饭，首先上桌的是银丝卷和催泪蛋。银丝卷脆脆的外皮，奶香味十足，蘸炼乳很棒。催泪蛋使用糯米椒和荷包蛋，好吃到哭。流口水鸡是必点招牌，嫩鸡搭配浓厚的芝麻酱汁，吃起来层次很丰富。回锅肉让我配了好几碗饭，吃起来有一点像是重口味的客家小炒。高丽菜吃起来清爽鲜甜，我们还加点了我超爱的剁椒牛轧挂包，牛肉粒、剁椒、酸豇豆大火快炒，加上 Q 皮的挂包一起吃，口感十足。套餐最后还附上甜点，这个是黑白配生卤卷，真的没有让我失望，整体的用餐体验非常好，大家快来吃吃看吧。